OK，Thank you。这一段的旅程，我就选择了阿联酋。我是一个有飞行恐惧症的人，非常害怕飞行。飞机常常遇到有很大的颠簸，可是这东西是不能控制的。但唯一可以做的东西就是，尽量去选择自己喜欢的这个飞机。阿联酋其实是全世界航空进购收购最多 A380 机型的公司。A380 是空巴380，全世界最大的飞机。然后为什么要选择最大飞机？可能心理状态上觉得它比较稳定，遇到颠簸没有那么的大影响，还是会有颠簸，只是可能它稳得住这样子。但是在那么多航空中呢，那么多航空公司当中，只有阿联酋，不管你每一天飞几点钟，哪个日期飞，只要是飞伦敦还是飞 Europe、飞欧洲，你都一定会遇到A380。那因为我不能接受直飞，新加坡航空或者马航都有直飞的飞机，可是我希望可以做到 A380，所以就特地选了有 A380 的航空。那新加坡航空公司也好，马航也好，太航也好，很多航空公司基本上自己有收购 A380 的，那只有一架或两架。那阿联酋是收购最多的，它基本上好像有188架那么多。好累，刚喝了一点白酒，white wine， 现在头晕晕。5点，我们要去这边应该是 B18， 我们要去 A24， 去转7点45分的 transit。现在我就在等着这个transit 的飞机。现在我在杜拜，然后就直飞伦敦。然后刚才还没说我这一趟的目的，上下疫情，大家都很辛苦。然后这次来一个疯狂的蜜月之旅，会直接就30多40天不在马来西亚。英国、巴黎、瑞士、意大利、芬兰，然后有时间就会去跳一些临时临急的计划。这40天基本上完全没有做任何的筹备，就是租房间、交通完全都没做。我们想用一些比较冒险的方式来旅游。这一趟基本上完全就是穷游，可能1天3餐。我计划就是早上醒来就吃马来西亚带过来的干粮、饼干啊、米露啊这样子。午餐出去了就是吃外面稍微好一点的。晚餐回来就顺便到超市去买一些就是食材，回到家去自己煮，自己准备晚餐。有一个很轻松的心态去游整个欧洲，想说人生一辈子就那么一次。现在我要登记上飞机了，到了伦敦再说，拜拜。
OK， 睡了整个下午。现在是9点英国时间。我刚才找到好吃的 fish and chip， 哇，很多人呢。拜。哇，早上。马桶。哎，狐狸。狐狸。我不要看，我看我拍不到。狐狸耶。我们真的是3八，他们已经看到惯了。看到了，就在对面 ，Fish and Chip。难得我找了，我谷歌很多8点9点就关了那商店，流云云的。可是这间开到10点没有错的话，而且谷歌有1000个 review， 可以有1000个 review 是很难的，大家懂吗？我们 try 一下，就是 Bailey's， 就在 bus stand 前面。Bailey's Fish and Chips， 我们尝试一下。Hi。Evening, guys. Yep， 你好。Okay。Cod fish and chips. Yeah, yeah. Okay, having here. Yeah, no problem. Okay, sure. So 1 cod, Yep. 1 chips, and That's all I think. that's all. Yep. Any drink for you? 有带水。Coke Zero. Coke zero. Yep. Okay, 10 minutes will be ready for you. Okay. Pay it now. It's okay. Alright. You can pay later, no problem. Okay. Here is your Coke zero. I'm gonna serve it to you in 10 minutes now. Okay. Thank you. 1 cod, please, chef. Nice one, please. 所以这边 fish and chips 是用 cod fish， 然后有 head dog， 这我就不懂什么鱼了 ，rock。算起来在伦敦这个价钱是最低的，应该不算最低，是算蛮低的，8块9磅。一般伦敦是10磅，10磅都很难找Central London。然后他除了卖 fish， 还有卖 burger， 然后卖一些就是一些快餐。我们拍一下一些拍这样子。You guys close at 10? Yeah. Is it 8.9 pound considered quite low? I mean compared to Central London, the price? Yeah, but Central London is expensive. Maybe 10 and above? Yeah, it's above £10 there. I see. The Brexit affect anything? Of course. Even the business? Oh yes. Oh my Too God. much. Too much. Really can feel the difference, huh? Of course. Last 5 years in this country is very hard. Because of Brexit, there's not enough stuff. You can't buy everything from Europe. Prices gone up. Yes. And the war and the pandemic, too much. Hello, sir. 所以我们有疫情而已，可是他们有 Brexit 这个问题到今天是蛮严重的，我们是感受不到，因为我们在马来西亚嘛，给英国来讲 Brexit 是很严重的，就员工不能请到一些European， 很多价钱提高了，本钱提高了，所以做生意又很难，疫情又来，所以很夸张。Mushrooms. Thank you。就是蘑菇，感觉是那个 butter 吗？butter mushroom 还是shiitake？这是shiitake。哦，很香很香，很烧很烧。我觉得应该就是餐哦，有shiitake， 然后有 mushroom， 这个是香菇的，应该都是shiitake， 应该都是shiitake mushroom。
说说。这个是超级加分。刚才老板说他这个做了将近40年，因为他本身做20年了，他的安哥做了30-40年，所以已经超过了40年。我以为有分行的，原来没有，就在我家我刚才住的地方那么近，就他 Google 有1000多个 review， 而且是4点多以上，我觉得应该是不错的，很难哦。要在谷歌有1000多，很多人都不愿意给 review 的，能给到 review 1000多，这真的很夸张。毕竟可能也是超过40年的生意，肯定会累积到。Yes, sir. Yep. Here's your fish and chips. Thank you. This is huge. Yes. So this is 890. This is the small one. So the big one will be like. Big one is like this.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If you want another plate, if you want to share, I can give you another plate. Oh, Okay. It's okay. We share. Okay. Yeah. Thank you. Enjoy it. Okay. 超级大 ！Oh my god！ 这样大了，很大，比我的脸还大。所以，虽然每次我们在英国，我们讲哇乘5.5或者乘5倍很贵，可是他们的生活费我觉得是非常低的。那一盘赚这边的钱才花8块9，吃这样大盘，有没有夸张一点哦？比我的手掌还要大哎，很老哎。OK， 吃饭。是吗？是要皮额皮心。你吃肉，加多点来吗？冰雪。鱼很新鲜。等下我再来。这个鱼新鲜，它的 batter 外面的那一层皮很脆，不油，完全不油腻，而且它的脆不是那种粉的脆，是好像吃饼干这样子，酥酥的，然后香香的，不是那种普通面粉放着然后炸了出来，那个鱼肉跟炸皮是分开的，基本上它没有那么容易分开，粘在鱼肉的身上，好吃。啊，很饱，真的很饱。虽然我是一个很爱吃东西的人，可是这个真的很饱。通常马来西亚卖的 fish and chip 很长很大片，可是你会发现很薄吧，真的很薄，不然就那个粉很厚。这是它很长一片，它的鱼肉很厚。刚回到房间，明天可能就也是一样随意的走，然后现在就休息养足精神，明天早一点起来。那明天见咯，拜拜。